我是高雄市嘉定国小5年仔的学生吴明允。今仔日我要念3首台语诗。第一首《厝边》，我上介意厝边。俗语讲，行行袂着顶，厝边会当逍遥等在灵。比赛若赢有功名，互我感觉足光荣。厝边，互我心内厝边伫我心内足精神，厝边对是我第2个家庭，厝边互我好心情。第2首，我的人生真险受，有编写足侪梦想，无烦无恼无忧愁，认真读册有成就，学校有真侪朋友，好听的歌做伙唱，上介意拍桌球，欣赏台语的文章。第3首，我的篮球梦，篮球是我的梦，我希望变成有路用的人。拍篮球我上红，篮球会当互我放空，我想要加入篮球帮。篮球功夫我内行，拍篮球互我真轻松，电甲别人拢投降。